啊，让你看一下哈。这个把它拿掉。二级题哈，像这种贴片类的东西，两边先加上焊锡。推一推。就离开了。哇塞，是你要推那么快，就离开了。它温度够啊。再来，我们要焊回去哈，焊回去其实你要用镊子也可以，但是我习惯性是把这个焊锡当成一个工具。第二吐。所以我们先不管正负极了哈，你在练习焊接先不要管正负极，先把它拉回来，两边一样加一下。好，那你看啊，我会把它拿成平行的方向哦。好，它定位住了，两边一起加热哈。好，定位住了，好吗？我是靠两端啊，你这个两端这样加热，让它洗它有那个，好吧？你把它抽开，它就定位了。所以我们也要练习这个。一定要练习，就是要，请你们就是要练习这个东西。